今天呢非常非常开心，然后也非常的算是心情有点沉重。哎，沉重？为什么？因为今天要访问这一位对象呢，其实我跟他是有一些就是心里面一些纠缠，然后有一些旧恨，因为他把我曾经最爱的女人给拔走了。欢迎李荣浩，欢迎。哎，大家好，大家好，我是李荣浩。刚刚这前面破题不要太 care， 但是我自己内心的小剧场，我刚刚前面先讲过一下。没关系，没关系，你随便的。你表情为什么那种胜利者的快乐呢？他就有点胜利者的，你可以随便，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那没关系，那我们就先聊音乐。这个荣浩哥啊，因为其实你是从2013年发那张，然后到2014入围金曲奖，对对对，模特嘛，然后所以被大家那时候注意到，然后到现在其实才3-4年的时间，就超红，然后唱很多首歌大家都朗朗上口，对啊 ，KTV 必点这样子。谢谢。自己心情上面到底有没有特别觉得什么？对，其实这几年转变挺大的，因为以前一直都在录音室里面做制作人嘛，帮别人写歌。现在这几年其实一直都在做演唱会啊，包括发专辑跟拍戏、拍电影那些，就觉得其实没有时间停下来回头去想一下感受吧。就是目前觉得还这一两年，我觉得状态调整的还不错，有抓到那个节奏。我真的觉得你是一个很强，就是你可以一直写出很多厉害的歌，然后可能，而且是像你现在推出这个浩计划，从5月开始7个月，每个月都推一张单曲出来，而且因为我们都在爆榜嘛，你每一首歌几乎出来就会进 KKBOX 的榜，你是故意的吗？就是我这样每个月都有歌，每天都在讲你的歌曲这样子，这个想法是什么？怎么说我每个月来推一首？对，因为其实我每次发专辑都会写很多很多歌，可能有写50-100首歌都有。Oh my god！ 对，可能认真的吗？真的真的。你有这么多首可以送我们2首吗？哎，等等，我们不一定唱得好。可是你既然歌写这么多，你也不要留着吧。对啊，留着以后啊，以后这样。所以以后唱嘛，所以就好强。我可以继续往下唱，可以继续。我刚说哪里了？你说你就这边每次发专辑写50-100首歌。对对，50-100首歌。那怎么想说？怎么想说每个月推一首歌出来？哦，对，就是因为50-100首就选10首嘛，最后留10首下来，所以就希望这10首每一首都好好的推出来，都当成是主打歌那么来推。所以就是每一首，然后给大家听一个月，给大家一点时间去消化，然后再过一个月再发一首这样。就因为这样，我觉得才是真正的。你在 push 你的对对对，因为别人要听了一个月消化一下，因为你刚听第一天，然后第二天新歌又来了，你可能第一天又淡了，对，对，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长达快1年的一个计划。如果真的这7首歌里面，目前的7首歌，你真的只能选1首歌来推的话，你会选哪一首？我选戒烟啊。哦，最新出来的那一首，对，最新的。为什么你特别喜欢这个？因为两个原因，因为是他昨天才开始打，所以今天要开这。哎，很聪明，很会嘛，真的。第二个原因就是因为那个戒烟是我这张专辑第一首写的歌。哦啊，对，我第一首先写了戒烟，但我选择在发片前最后一首把它放出来。为什么？为什么？对，因为我其实这首歌我自己还蛮喜欢，在这张专辑我还挺靠前的一个排名的，所以想在发片的时候再单独把它在热度上，对对，再说一次，对。那你集合了这么多首歌之后，但是你11月17日要推出的第4张专辑，就是前面这样，然后你一个叫做一个专辑，它有什么样的意思吗？就对，其实就是我的那个念法是对的吗？对，怎么都行，其实。对对对对，也可以，也可以，也可以。你看到是这样，没有，我看到就是因为我们在起名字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很难用2个字或3个字或1行字去形容这张专辑，因为它其实是像我这2年心情的一个纪录片一样。对，就是因为说实话，我觉得这张专辑东西很杂，什么样的东西都有。对，是我刚刚突然想到，因为像你这样创作歌手，其实你写出很多歌，你在写的时候，你会不会边写就已经变有 MV 的画面？有些会有。有一些会有。那如果是我就写一个，比如说就是好多女生爱我的一个歌词。你不要等一下变成那么肤浅。哦，这太肤浅了吧？其实你可以不用写这种歌，你也可以找很多女生。也是。不能这样，我只单纯想说，就他们的画面怎么连接。啊。但这个荣浩哥，因为今年其实有登上小巨蛋的舞台，对不对？对。谢谢，只来我买个包，你还想就这
其实我第一次让大家知道，其实让更多的人知道，就是站在那个小巨蛋的舞台，因为金曲的事情嘛。对对对，所以可能三年之后回来，其实心里面挺有感触的。所以你当时才会这么的兴奋的，就是。你绝吗？其实很甜蜜耶，我自己看那个，是吗？我心中本来想要恨你，可是因为你这个表情太真诚了。你当时没想那么多，这个你没跟他先讲好，对不对？这怎么讲啊？这没办法讲。对呀、啊，讲想不知道。那他下台之后这样捶你说你干嘛这样？还是下台直接这样发了？没有这样，没有，是开心这件事情。对对，开心。可如果再让你选一次，你还是会做一样的事吗？哎，对啊。再让我选一次。对，说实话，我自己想的是，可能连我们两个连站在一起唱歌都没有，就他唱他的，我唱我的，唱完他就走，他就下去了，他也不说话，也不做任何的 talking。啊，对，最后他过来的时候，我才忽然，我其实自己也没想过的，就情绪到了。对对，可能是吧。对啦，真的感人呢。对啊，所以我就放下。什么啦？啊，重点是我们今天的这个要让大家更了解我们李荣浩，我们有快问快答的部分。第一题，回家做的第一件事情，换鞋。哦，哇，还蛮好的，好正常的答案，而且确实是这样。也是，好，再来换鞋。好，爱情和面包哪一个比较重要？都重要。都重要，只能选一个。对，现在。不是，刚不是说快问快答吗？答不来也不。对，我们这样太逼人了。Okay, 人民气场太强了，再来。对对对。最拿手的一道菜。糖醋排骨。不当歌手的话会想做什么？厨师。哎，猜到了。最撩妹的一句话。嗯。硬要打歌，这哪会撩妹啊？这种还是你说中唱的。嗯，唱完应该妹都走了吧，太累了。你有最短的记录，比如说多短的时间写完一首歌吗？一个礼拜，大概5到10分钟左右。然后这首歌这么红，5到10分钟写出来了。对对，而且那词曲是一起出来的，很怪。你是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把这歌写出来？就有一天在录音室里，就是在录音棚，我旁新买了一把琴，我蹲在那里弹。我都没有站起来，我就蹲在那里就好。哎，我觉得还不错，赶快拿手机录下来。真正的 Muse 来的时候，真的哎，真的哎。好嘞，最想重新来过哪一个时期？嗯，我真的要想一下。哇，这个好难啊。还是都不想要再回去？从头来一次吧。从头。从头啊。从头来一次的。可从头来。真的很拼呢，有很多际遇就不一样，你可能就不会是现在的你哦。嗯。哦，没关系，因为我从一开始发片，我也没想过会怎么样，真的。真没想过会怎么样，就是我一开始发片都没做宣传的。哦，也是，就对对对，所以大家知道我的时候就忽然一下，就是很突然，因为那个时候很忙，非常忙。再来来来来，最想和谁合作？我是你要选我，我也不会觉得我怎么样啊。还是他真的选项刚好没有你。好了，你认真想，认真想，认真想。对对对，我不会选你。谢谢你，谢谢你，你好好选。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行。哎，什么东西掉出来了？这是一个宣传的好时机。哎，来了，是我的全新第四张专辑。哇，这个太……对对对，这个是不是很好？对，就像下蛋一样把它下出来。没有，真的一个不小心掉出来，感觉它时间到了。就是你哪里有地方可以放这张专辑？没有，因为放在外包，一直拿着也不方便嘛。OK。所以这是你全新专辑啊？对，在11月17号的时候就会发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这张专辑。这张真的要支持，好听，对对对，第四张专辑。怪文快答到这边结束。哦。但是呢，我们还有一些另外想要了解的问题，就是说，因为其实我们有看过你上过，比如说《姐姐好饿》啊，《舌到风味》，又做菜。嗯。你到底私底下有多爱做菜？因为一开始好像只是你的日常而已的。对对，现在也是日常啊。没有把它发扬光大。做菜吗？可能逢年过节的时候。哦，要到哦，那就对，逢年过节会偶尔，就家常菜，不会有什么高难度的。就当你另外一半，他并不需要会做菜的。嗯，我真的就只要吃就好，羡慕什么？完全不需要，应该不用，应该不用。好的，那这个其实呢，我们知道，除了新专辑之外呢，其实有一部新的电影，对不对？对对对，可以先透露一些嘛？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太好了，你说到这个，好，尽量说。对，尽量宣传一下。我很快就要上了这个电影，12月8号可能就会上映。哦，很快。对，叫卧底巨星，是古德昭导演拍的，是我，还有伊森。陈奕迅，对对对，还有很多很优秀人，像小龙啊，包括李一桐，反正都是很，我觉得那部电影让我觉得
第一次找到做演员的感觉，很好笑的一部电影。它是一个喜剧，我是卧底，然后伊森是巨星，总要得罪不起巨星，所以找了一个打工的去冒充这个卧底。反正我被抓到了，也跟警察没关系。那如果卧底跟巨星，你比较想要当哪一个？我卧底好，还是卧底？还没卧够，才卧了两个多月，不到三个月。还想要再多卧一下？当然是在当巨星，也是偶尔当一下卧底这样子。不过你这么忙，如果你突然发觉说，我多了三天好了的假期，你又想做什么事情？我因为在家待着嘛，三天哪去不了嘛。但你在家是会怎么样？会比如在那边打电动吗？还是会？我最近开始，我以前从来不打游戏的。最近为什么？因为我最近代言了一个游戏。你根本超多人在玩，我在玩了、啊。超多人在玩。对，王者荣耀，我代言那个游戏真的太恐怖了。天，真的不能玩呢。这真的不能说不能玩。玩到会被比如周遭的人开始抱怨说你。那没有，因为周遭人被我带都在玩。而且那是不是一起玩就更好玩？真的一起都在玩。我们刚过来的时候，除了司机，所有人都在玩，没有一个人说话。应该说这样，如果说用一个圆饼图来这个来分析的话，你大概比如说工作啊，然后休息啊，或者是运动，大概占100%多少？工作大概80%到。天哪，80%，那20%要给家人，差不多，爱情，差不多，爱情只分到20%。没有，我说时间呢，我说时间，时间是这样，时间，对，我说时间，说时间。啊，不过今天真的，我觉得我们大家要多了解一下这个荣浩哥，好吗？那你要跟我们大家最后来宣传一下你的这张专辑，好不好？对，因为就是会为这个新歌，这个新的专辑办一个新歌的演唱会。我想我其实本来是想连续办7场。哇，对呀、啊，你既然都一直因为2场其实也不太够我本来是这样想的，但到后来觉得7场应该都不同的节目吧。7场不同节目的话。7场每场1.5小时，要10几个小时的表演，所以可能要准备2年多。就觉得也是没那么夸张，可能觉得时间上有点不够充分，那就改为2场。对，2场就是在12月9号的时候有2场，下午4点跟晚上8点，在这个松山文创园区2号仓库。所以这2场是一样内容吗？会有不一样的地方。会有不一样的地方，所以我是你的粉丝，我可以买2场，会有不一样的。没有，因为对你说到重点了，因为是免费入场。哇塞，会挤爆的。怎么办？就凭专辑进去。可能就大家买了专辑之后呢，拿着专辑跟自己的一张那个自拍发去华纳音乐的脸书。对，我们会抽的。对，会进行抽随机抽签，抽1200。对，我觉得才1200位，根本就很少、这有什么好宣传的？因为这还要幸运才进得去啊。不是，还是要提一下。因为这要提一下，让大家就是懂，要记得自拍上传。好的，我相信大家呢可以自随时留意这个不管是新专辑或是演唱会这些讯息啦。是，今天非常谢谢荣浩哥，谢谢你，谢谢，有机会再来玩的哦。好，一定可以帮宣传。谢谢。